武汉肺炎疫情全球扩散开来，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坦言，现在得全力来防堵欧美等国第二波的疫情回流攻击。不过，日前确诊的澳洲音乐家入境台湾时，他只有咳嗽、流鼻水，加上也不是来自疫区，又距离原定认为的发烧、咳嗽、倦怠等等典型症状有一段的距离，因此当时被诊断为是类流感，并没有安排采检，这恐怕也成为未来在临床上非常大的挑战。另外，对于埃及政府指说当地邮轮上新增的12个确诊个案，这源头疑似是来自台籍的女游客，我们的指挥官陈时中也严正驳斥。出国搭邮轮沿途欣赏尼罗河美景，不过埃及政府6号公布，在一艘船上新增12例武汉肺炎无症状确诊个案。外媒引述埃及卫福部发言人说法，指称病源疑似是台籍美国女游客散播病毒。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对此严正驳斥。哪一个是传染源，那还必须要稍微把那个时序还有各个情况都把它弄清楚。用台湾的旅客当作传染源，我觉得那样的一个想定未免太草率了一点。根据先前疫调资料，台湾第39例患者在1月29号到2月21号跟团到杜拜、埃及旅游，行程结束前20号就出现喉咙痛、咳嗽症状。2月28号在台就医采检通报，隔天确诊。我国立即通报世界卫生组织，被列为指标个案。至于和个案同团的14名美国友人，也先后出现疑似症状，研判是遭到埃及导游传染。他们是认为说可能是在埃及开始感染的因为他们的当地的导游最早发病，我们是最先发现的这个我们的国人染病，然后有通知的世界卫生组织。那在埃及还有他的美国友人回到美国之后也继续调查，有些外电就是直接写指标病例啦，那可能是外电自己理解错误啦，我们还会来了解。赶紧澄清，台籍旅客只是指标个案，并非感染源。面对武汉肺炎朝全球扩散，日前确诊的澳洲音乐家入境台湾，只有咳嗽、流鼻水，距离原先认定的发烧、咳嗽、倦怠等确诊症状还差一段距离。指挥中心坦言，必须守住防线，接下来得全力防堵欧美等国第二波疫情的回流攻击。武汉肺炎防疫战挑战才正要开始。记者陈子凡、林一新台北报道。因武汉肺炎，虽然新竹市目前还没有出现确诊，不过地方医院超前部署，动员了5大医院，针对一旦出现首例确诊来进行沙盘推演。像是马偕纪念医院就设置了疫病门诊来落实病患分流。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在今天一早也现身参加演练。疫病门诊摆户外，个案送进来，量体温、视讯诊疗一条龙展开。因应武汉肺炎，新竹市马偕纪念医院来真的沙场推演，超前部署，制定应对首例确诊的 SOP。阿中部长亲临现场，左看右看，简报听得入神，最后给几分？考试还没考完呢，不急着打分数了。我们继续考。马拉松没跑到最后就不能放松，毕竟音乐家染病现成破口。埃及政府还把邮轮群聚矛头对准台湾，内忧外患，第一波守住了，防御第二波要有定心丸。如果今天大家都顾虑到生活都可以不要台湾封岛，可是日子还很长，社会还要继续过。那周遭人目前来讲，我们的亲密接触者我们也会去查，不过看起来目前的情况还好。强调最新的案45还要密切关注，时钟从台北指到新竹，全力上攻，防疫大作战马不停蹄。记者徐志谦、陈映如干尔地 SNG 小组新竹报道。口罩实名制度购买上路至今呢，仍然有不少民众想买口罩都得要排队。政院呢现在也关注到了口罩热点出现的问题，决定要推出口罩实名制2.0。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表示，目前口罩的产量是稳定的提升，为了让大家可以更便利买到口罩，现在已经跟政务委员唐凤研议，要运用科技、大数据来改进配售的方式，之后会尽快提出相关方案。大排长龙等着买口罩，口罩实名制上路后，仍有不少口罩热点供需难摆平，问题浮现，中央也有看见。哪一些药局发放比较多，哪一些药局发放比较少？那也就是说有一些是属于热点，怎么样能够更方便？能够让民众还有更便利的方式。礼拜一我们最后再把所有的细节全部都把它定案之后，再对外宣布。加紧脚步，力推口罩实名制2.0，运用科技、大数据，结合健保资料库、健保药局分布，把这段时间累积的资料好好分析，改进口罩的配售方式，让大家更方便。
傅格奎、陈其迈挂保证，幕后还有这位 IT 大臣助攻。因为药局它毕竟有它的营业的时间嘛，在这个营业的时间里面比较不方便取得口罩的民众，可以用别的方式来取得口罩。口罩地图等等，主要还是社群的朋友跟就是健保署很辛苦的开发者的开发，我只是就是居中协调而已。口罩产能稳定提升，就看升级版的口罩实名制如何补足缺失。记者纵报。因武汉肺炎疫情升温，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征调全台的医护人员，针对进加护病房的医护来研拟发放危险津贴。原本规划是医师1天1万元，护理人员1天5000。不过，其实医护两者呢是暴露在相同的风险之下，而且护理师接触病患的时间更长。因此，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表示，目前正在研议把医护的津贴拉平，都是每天1万块钱。医生1天的补贴金额是1万块，但是护理人员1天只有5000元的补贴啊。这样有点劳逸不均。备询台上，疫情中心指挥官陈时中被问到中央征调全台医护人员，针对要进加护病房的医护发放危险津贴，初步规划医师1天1万元，护理师1天5000块钱津贴。但其实护理师接触病患时间更长，拿到的津贴却更少，公平性引发质疑。医生跟护理同仁应该是要一致的，因为你会知道24小时。待在个案身边的就是护理同仁，那您也可以看到这次的这个病房感染，其实受到危险的也是我们第一线的病房护理同仁。听到护理界的声音，陈时中部长表态，正在争取预算，让医护津贴标准一致。风险或是危险津贴，我们是已经设成医师跟护理人员是一样的，已经有设一样了吗？一样的，都1万。部长积极替医护争取应得的补贴，但针对医院管制陪病人数，民进党立委当场对部长开枪。因会使轮替来陪伴啦，但是讲要做伙来陪伴我们大概很难同意。你最辛苦的就是内行人，莫讲外行话啦。你若安尼讲，无采讲我对你的尊重。对于立委要求开放陪病限制，陈时中坚决婉拒，因为国内很多确诊病例都是在院内感染。面对来自民代的压力，陈时中以指挥官的高度，坚决守住防疫底线。记者林晨贤、林明嘉台北报道。社头许多的织袜厂现在迎来了一波疫情商机，因为业者把电动织袜机拿来织口罩套，1分钟可织1个。不但包覆性更佳，也比市面上盛行的棉布口罩套成本更低。有织袜厂这一接就是40-50万片的大单，因为容易模仿又没有专利，预料国内的口罩套大单都会落在社头织袜厂。社头的丝袜厂机器不停赶工，做的不是丝袜，而是口罩套。设定它的那个规格，那做前后的这些直接缝口起来。业者在全自动织袜机上输入尺寸、棉纱比例，就能一体成型，1分钟可以织1个。这个口罩套以竹炭纱和棉纱、弹性尼龙纱制造而成，外形就像女生穿的裤袜，结成多节，经过定型和浸泡消菌，就可交货上市。我现在订单大概40万、40万片左右。那戴起来感觉如何？因为那种会比较厚，戴起来时间久之后会觉得，有窒息的感觉，就没办法呼吸。这种完全不会，我觉得它透气很好。另一家丝袜厂也接到大量订单，还特别加了花样跟除臭的高性能纤维，加上了银纤维之后，我们戴上在口罩套，然后戴上去的话比较不会有异味，那我们有一个除臭的功能。不过这种口罩套不能取代口罩，但可重复洗涤。医疗用口罩放在里面可以延长口罩寿命。武汉肺炎疫情蔓延，不少行业都受到影响，社头许多织袜厂却意外迎来疫情商机。记者戴永茂综合报道。